全能神说，人的肉体属于撒旦，满了悖逆性情，污秽不堪，是不洁净的东西。人贪恋肉体享受太多，表现肉体太多，所以神对人的肉体恨恶到一个地步。人脱离了撒旦污秽败坏的东西，就得着了神的拯救。但是人若仍然没脱去污秽败坏，那就还属于活在撒旦的权下。人的勾心斗角、诡诈、弯曲，这些都属于撒旦的东西。神拯救你，就是让你脱离这些撒旦的东西。神的做工不会错，都是为了拯救人脱离黑暗。你信到一个地步，能脱离肉体这些败坏，不受肉体败坏辖制，这不是得救了吗？你活在撒旦的权下，你就不能彰显神，你属于污秽的东西，不能承受神的产业。你被洁净之后，被成全以后，是圣洁的人了，是一个正常的人了，你就蒙神祝福，蒙神喜悦了。阿们，阿们。神的话使我明白了，我们人与人之间搞嫉妒纷争，互相争斗，就是因为我们被撒旦败坏了，都是凭着弯曲诡诈、自私卑鄙的这些撒旦性情活着。嗯，我有段时间就活在嫉妒别人的情形里，整天跟人勾心斗角、争名夺利，活得特别痛苦，但又摆脱不了。多亏神的审判刑罚，我才有了点变化，从痛苦中走了出来。嗯，感谢神。那是2017年6月的时候，我在教会尽上了组长的本分，负责几个聚会点的教会生活。刚接到这个本分的时候啊，我很高兴，我感到这是神的高台，我可得尽好本分，环抱神的爱。嗯。之后每次聚会的时候，我都积极交通，看到弟兄姊妹临到难处了，或者是情形不好，我就找神的话一起交通解决。一段时间下来呀，弟兄姊妹对我的评价还不错，说我聚会交通能解决一些实际问题，尽本分有负担，对弟兄姊妹有爱心。听到这些的时候啊，我心里美滋滋的。之后不久，教会要选举一名带领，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就琢磨，大家对我的评价还不错，看来我也有机会被选上啊。要是真选上带领了，那弟兄姊妹肯定更高看我了。后来经过投票，我和杨姊妹都被推选为教会带领的候选人。我看到杨姊妹的票比我还多一些，我一下就有了危机感。我心想，我尽本分有负担，还能做些实际工作，这怎么我的票还不如杨姊妹的多呢？但我转念又想啊，现在只是推选阶段，还不是正式选举，我还有机会。我趁现在啊，赶紧装备真理，多帮助弟兄姊妹解决生命进入上的难处，让大家看看我不比杨姊妹差，到时不就选我做带领了吗？我就想起上次聚会的时候，王姊妹提了一个问题还没有解决，我就赶紧找了相关的神话，准备下次聚会的时候好跟她交通。到了聚会的日子，我来到聚会点，可一进屋，我看见杨姊妹在跟王姊妹交通呢，我心里就挺不是滋味的。我想，我今天来就是要跟王姊妹交通神话，解决问题的，这咋还让你给抢先了呢？如果你要是给交通好了，那还能显到我了吗？果然啊，王姊妹听了杨姊妹的交通，脸上露出了笑容，弟兄姊妹也都点头表示赞同。看到这一幕的时候啊，我很不高兴，我就嫉妒杨姊妹，认为是她抢了我的风头。我心想，你没来这个组聚会的时候，弟兄姊妹都愿意听我交通，现在可倒好，大家都高看你了，没人在乎我了。当时大家都在那高兴地交通着，可我根本就听不进去，还巴不得早点离开。一回到家，我沮丧地坐在床上，
心里越琢磨就越觉得不平衡。照这样下去，我当选带领的机会不是很渺茫了吗？不行，以后啊，我得更积极主动的交通，我绝对不能让杨姊妹给我比下去。后来我看到向姊妹因着中宫逼迫严重，有些胆怯，进本分受辖制了，我就赶紧找了相关的神话，准备聚会之前跟他交通。第二天我早早来到聚会点，可没想到杨姊妹比我还早，她已经在跟向姊妹交通了。我这心里当时就一沉，哎呀，这咋又让你给抢先了呢？不行，我倒是要看看呢，你能交通出什么亮光来。我就不信你的交通就一点漏洞没有。我就不服的坐在一边听杨姊妹交通，听着听着我就发现了，杨姊妹虽然结合神的话交通了一些实行的路途，但对于向姊妹消极软弱的根源问题没有给点出来。我心想，我得抓住这个机会，把我的认识弹出来，挫挫杨姊妹的锐气。想到这儿啊，我就赶紧跟向姊妹交通说，我说姊妹啊，要解决消极的情形，光有点实行的路途还不够，咱们还得对神借用大红龙做衬托物来成全神选民这方面的真理有认识，对神的做工、神的全能智慧有认识了，才能从消极情形里走出来。咱们一起读段神的话吧。向姊妹听了点点头。这个时候我用余光瞟了杨姊妹一眼，我看到她尴尬地坐在一边，我就跟打了胜仗似的。我心想，这样一对比，大家就知道到底谁会交通真理解决问题了。终于挽回了面子，证明我还是可以的。这打那以后呢，我进本分就更积极了。只要一听说哪个弟兄姊妹情形不好了，或者是临到难处了，我就赶紧找神的话做笔记，好给弟兄姊妹交通。我要看见弟兄姊妹点头了，我心里就高兴。要是没啥反应，我这心里就火急火燎的。我越着急，我越看不透弟兄姊妹的情形，也解决不了问题了，也感觉是越来越累。我心想，照这样下去，弟兄姊妹肯定得说我没有真理实际，那就不会选我做带领了。尤其我又看到杨姊妹交通真理比较实际，弟兄姊妹都很赞成，我这心里就更加的烦躁，不服啊，嫉妒啊，全都出来了。我心里对杨姊妹就产生了怨恨，甚至我都不想跟她说话了。那段时间我就活在这种争名夺利的情形里，感觉特别的痛苦。是，读神话也没有开启，祷告神也是走过程，就感觉心离神是越来越远了。后来我就祷告神，求神开启我，让我能够认识我自己的败坏性情，从这样不对的情形里能够走出来。借着读神的话，我对自己的败坏情形才有了点认识。神的话是这样说的：有些人总怕别人出头露面高过他，总怕别人得到赏识，自己被埋没，就因此打击排斥别人，这是不是嫉贤妒能？是不是自私卑鄙？这是什么性情？这就是恶毒。只考虑自己，只满足自己的私欲，不考虑别人的本分，只考虑自己的利益，不考虑神家利益。这种人性情不好，神不喜欢。如果真能体贴神的心意，就能公平对待人。你把别人举荐出来，别人被培养成才了，神家多一个人才，你的工作不就做好了吗？你在这个本分上不就尽上忠心了吗？这在神面前是善行，这是人该具备的良心理智。读完神的话，我感到很蒙羞。
一下就想到我嫉妒杨姊妹跟她争名夺利的种种表现。自从听说教会选带领开始，我的心里就蠢蠢欲动。后来被选举为候选人之后，我看到杨姊妹的票比我多，我就把她当成了我的竞争对手，暗地里跟她争，跟她比。我看到杨姊妹交通真理能解决弟兄姊妹的问题，我就嫉妒她，认为是她抢了我的风头，对我当选带领构成威胁了。我就暗暗地跟她较劲儿，在她的交通里挑毛病、抓把柄，变相地贬低她，抬高我自己，打击姊妹进本分的积极性。后来我看到自己争不过了，我就对她产生了怨恨，甚至都不想理她了。我尽本分，争名夺利，嫉贤妒能，打击人，排斥人，流露的全是撒旦性情啊！真是太自私卑鄙，太恶毒了。我凭着这些撒旦性情活着，不仅伤害了别人，我自己也活在这种怨恨和痛苦当中。我想到《三国演义》里的周瑜，周瑜因为心胸狭隘，总是记恨诸葛亮。临死的时候还说：“既生瑜，何生亮？”最后还把自己给气死了。是，这不就是嫉妒人的危害后果吗？是。想想我自己也是一样，为了争得脸面，嫉贤妒能，不仅耽误了我自己的生命进入，还伤害了别人。真是没有一点人性，让神厌憎恨我。其实神在我身边摆设素质比我好的人，是希望我能学习别人的长处，来补足我自己的缺少。可我就知道争，就知道比，最后自己啥也没得着，还被捉弄得苦不堪言的，真是太愚蠢了。再想想，身家是真理掌权，选举带领都是有原则的，最起码得是人性好，能接受真理、实行真理的人。而我整天争名夺利、嫉贤妒能，活得没有一点人性，就这一点，我也不配做带领啊。我不能再争了，我得注重实行真理，凭着神的话做人，这才是正路。是。认识到这些的时候，我就感觉心里释放了许多。感谢神。到了选举那天，我就跟神祷告，我说：“神啊，今天不管选举结果怎么样，我都愿意顺服神，我自己也要投出公正的一票。”可真到了投票的时候，我心里还是有些波动。我想，如果我把这票投给杨姊妹了，如果杨姊妹被选上教会带领，那弟兄姊妹得咋看我呀？肯定得说我不如杨姊妹。这个时候，我就想到神的话说：“神说，你得学会舍。”学会放，学会推荐别人，让别人出头。别一临到出头露脸的事儿，就总争总抢。你得学会往后退，但是本分还不耽误，做一个默默无闻、尽本分不在人前显露的人。你越舍越放，心里就越平安，心里空间就越来越大，你的情形就会越来越好。是不是？想到这儿，我就想，我得按神的话实行，不能再为自己的脸面地位活着了。是。我想到杨姊妹素质好，交通神话呢也比较实际，要是选她做带领，对教会工作有利，对弟兄姊妹的生命进入也有帮助。我得实行真理，维护身家利益啊。于是我就投了杨姊妹一票。感谢神。后来杨姊妹被选为教会带领了，我心里感到很坦然，也很踏实，觉得自己终于实行了一回真理。感谢神。后来到了2018年4月的时候，我在教会晋升了带领的本分，跟几个弟兄姊妹一起配搭，负责教会的工作。刚开始我们在本分上有商有量的，配搭的还挺和谐的。一段时间，我就发现负责文字工作的李姊妹，素质好，长进快，交通神的话也有亮光，让人得造就，我就挺羡慕的。
但我心里有点嫉妒，我就找机会多参与他负责范围内的工作，好多学一些相关的业务知识和原则，免得被他落下。一天，我收到带领的来信，带领说外地教会有项工作需要找人负责，想看看同工李姊妹是否合适，让我收集一下对她的评价。哎呀，看完这封信，我嫉妒心一下就出来了。我心想，这是要培养李姊妹呀。李姊妹虽然素质好，长进快，但毕竟信神时间短，生命进入还是浅。我哪点不如她呀？为啥不让我去呀？如果李姊妹真去外地教会负责工作了，那弟兄姊妹咋看我呀？肯定得说我不如她。越想这些，我心里就越觉得不舒服。之后我再见到李姊妹，我就爱答不理的。李姊妹见我这样，也有些受辖制了。她也不像原来那样，什么事儿都找我一起商量了。几天之后，我就收到了弟兄姊妹对李姊妹的评价。我一看呢，评价都很好。哎呀，我这心里就感觉酸溜溜的。弟兄姊妹对他的评价比对我的评价还好，我这一个做带领的还不如一个童工。哎呀，这脸往哪儿放啊？哎呀，越想我心里就越觉得不舒服。我就故意对身边的一个姊妹说：“我说，你的评价咋写的呀？一点分辨都没有。李姊妹虽然有些长进，但毕竟生命进入浅，你把她写的这么好。”如果他去外地尽本分，做不了实际工作，耽误了教会工作，这可是在作恶呀。姊妹听我这么一说，就有些害怕了。她说，就是按照实际情况写的，可能没考虑那么周全，要再重新检查一下。虽然我的目的是达到了，但我心里一点也高兴不起来。尤其我见到李姊妹的时候，我就感觉还特别的心虚，也感觉很受责备。自己做了亏心事儿，见不得人，我根本不敢直视他的目光。李姊妹也看出来我好像有些不对劲儿，就过来关心我说：“你是不是遇到啥难处了？”姊妹这么一问的时候，我就感觉心里更受责备了。我就支支吾吾的嗯了一声，赶紧跑到另一个房间，跪下跟神祷告。我说：“神呐，我实在太没有理智了。我看到大家对他的评价好，我就嫉妒他。我甚至还背后拆台。神呐，我也知道这样做让神厌憎，但我受败坏性情的捆绑，感觉身不由己。”神呐，求你开启我，让我能真实认识自己，不再凭着败坏性情活着。祷告之后，我感觉心里稍稍平静了一些，我就打开电脑看了两段神的话。神的话说：“如果看见有的人比自己好，还能打压人家，给人家造谣，或者是施用一点手段，不让别人高看他，这样大家就谁也不显高低了。这就是狂妄自恃的败坏性情。另外，还有弯曲诡诈、阴险，做事未达目的不择手段。他这样活着还觉得不错，以为自己是好人。这是不是有敬畏神之心的人呢？首先从性质上来说，这么做事是不是为所欲为呀？他考虑神家的利益了吗？他只想自己心里的感受，只想达到自己的目的，不管神家工作受多大亏损。这种人不光是狂妄自恃，还有自私卑鄙，丝毫不体贴神的心意。这样的人，100%没有敬畏神的心。所以
他才能自己怎么想就怎么做，为所欲为，没有任何责备，没有任何惧怕，没有任何的顾虑担心，不考虑后果。他不惧怕神，唯我独大，他把自己的一切都看得高于神，高于真理。神在他心里是最不值得一提的，是最渺小的。他心里没有丝毫神的地位，心里没有神的地位，没有敬畏神之心的人，有真理进入吗？没有。那他平时忙得挺欢，出挺多力，那是做什么呢？这类人还说自己是撇弃一切为神花费，受了很多苦。其实他做所有事的出发点、原则、目标，都是为了自己，都是为了维护自己的一切利益。你们说这样的人可不可怕？没有敬畏神之心的人是什么人？是不是狂徒？是不是撒旦？哪类东西没有敬畏神之心？除了畜生以外，魔鬼、撒旦、天使长，与神较量的，都没有敬畏神之心。人的败坏性情的根源，是因着人已经撒旦的毒害，已经撒旦的践踏。人的思想、人的道德、人的见识、人的理智，都严重遭到撒旦的破坏。人之所以抵挡神，不明白真理，就是因为人根源的东西都已经撒旦的败坏，根本不是神原来造的那样。看了神的话，我感到特别的扎心难受。神话揭示的不就是我的情形吗？嗯。我看到带领要培养李姊妹，我就嫉妒排斥她，甚至用卑鄙的手段在背后拆台论断，想方设法地拦阻她去外地尽本分，根本没有考虑身家利益。为了达到我自己的目的，我是想怎么做就怎么做，狂妄自大，任意妄为，没有一点敬畏神之心。神希望有更多的人都能够体贴神的心意，配合神的工作。是。可我明知道李子薇素质好，注重追求真理。如果有更多的操练机会，在生命进入上和业务上都会有长进，对教会工作有利。可我为了维护自己的脸面地位，竟然压制他，甚至耍手段，不让他去外地尽本分。不知不觉，充当了撒旦的差役，打岔搅扰了教会工作。我心里特别自责。以往我也知道，嫉妒人这是撒旦性情，不合神心意。但我万万没有想到，我会因为嫉妒人做出这么没有人性的事儿。能打岔教会工作，做个抵挡神。想到神的话说，人的败坏性情的根源，是因着人已经撒旦的毒害。想想，为什么我总是嫉妒别人，我就见不得别人比自己好呢？就是因为啊，我的思想观点已经被撒旦的毒素给扭曲了。是。我就凭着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天上地下唯我独尊，还有一山不容二虎，这些撒旦毒素活着。是。不管到哪一个人群，我就想争当首位，认为我就应该比别人都高。我要是看见谁比我强，我就不能公平对待人，我就把人当成眼中钉一样，嫉妒排斥，甚至对身边追求真理的好人，也能嫉妒排斥打击，甚至背后拆台。是，真是没有一点人性了。我总要高过别人，压过别人，总要争，总要夺。谁也不服，就想自己出头露脸，这不是活撒旦吗？是。这时我才看清，这些撒旦的毒素和生存法则已经成了我的本性了。嗯。我凭这些东西活着，变得越来越自私、狂妄、恶毒。如果再不向神悔改，肯定得被神验证淘汰。认识到这些的时候，我真感觉有些害怕了。嗯。
我就赶紧跟神祷告，愿意向神悔改，以后注重实行真理，不再凭这些撒旦的毒素活着。嗯嗯。几天之后，带领来信说，综合衡量，李姊妹比较适合去外地教会负责工作。看到这封信，我心里稍稍有些波动，但我马上意识到，这是嫉妒心又来左右我。我就赶紧跟神祷告，愿意背叛自己。祷告之后，我又看了两段神的话。神的话说，当你流露自私卑鄙的时候，你意识到了，你得寻求真理，怎么做合神心意，怎么做对大家有利，那就得先放下自己的利益，根据身量逐步放弃，一次放一点儿，经历几次就彻底放下了。越放心里越觉得踏实，越放越觉得做人就应该有良心、有理智，没有私心，腰板就挺得直，完全为满足神做事，就够人这一撇一捺。这样活在天地间，光明磊落，是一个真正的人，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对得起神赐给的这一切。你越这样活着，心里越踏实，越光明，这样不就走上正轨了吗？如果真能体贴神的心意，就能公平对待人。你把别人举荐出来，别人被培养成才了，神家多一个人才，你的工作不就做好了吗？你在这个本分上不就尽上忠心了吗？这在神面前是善行，这是人该具备的良心理智。神的话把实行的路说得很清楚，应该放下自己的利益，考虑神家的利益。嗯，看到弟兄姊妹有长处或者比自己强，就应该举荐，让各种人才都能够在神家发挥自己的特长，为传扬国度福音添砖加瓦。嗯，这样的人才有人性。嗯，这才是体贴神心意、维护神家利益的人。是，这是蒙神称许的，是大的善行。嗯，当天晚上我就去找到李姊妹，问她愿不愿意去外地教会负责工作。嗯，李姊妹说她愿意配合，就是担心自己心事时间短，身量小，怕做不好教会工作。听到姊妹有这些顾虑，我就跟她交通神的心意，鼓励她多依靠仰望神，在尽本分当中注重寻求真理原则。嗯。几天之后，李姊妹就去外地尽本分了。感谢神，谢谢神。我心里也很高兴。嗯。感到能够实行真理，不为自己的脸面地位活着，嗯，这样活着才有人格、有尊严。嗯，是。心里也感觉很平安，很踏实。感谢神，感谢神。回想以往，我凭着撒旦的败坏性情活着，整天争名夺利、嫉贤妒能，被撒旦败坏愚弄，嗯，活得实在太痛苦了。是。神为了拯救我，摆设了许多的人事物和环境来显明我，嗯，又用话语揭示审判我、浇灌供应我，嗯，才让我对自己狂妄自大、自私卑鄙的撒旦本性有了点认识，也认识到嫉贤妒能、争名夺利这个性质和后果，才能实行了一点真理，才有了一点良心理智了。感谢神。